这次魔展凯越亮相了自家的超高性能四缸机650双 R， 发动机排量 645cc， 最大马力达到了125匹，升功率达到了192，是目前为止国产自主品牌升功率最高的发动机，升功率和马力都很接近川崎的636了。而川崎的 ZS6R 636整备质量是198公斤，钢件行程是67和 45.1， 压缩比呢 12.9， 最大马力呢冲压进气下129匹，13000转爆发，扭矩呢69 ，11000转爆发。凯越的650双 R 呢，公布出来的参数是整备质量180公斤，钢件行程分别是67和 45.7， 水钢件行程比是很接近的，包括压缩比也很接近，都是 12.9， 最大马力呢125，小一些，同样是13000转爆发，扭矩也是69 11000转爆发，最大马力小一点，车也更加轻一点。从数据上看，这两台车的动力性能是属于同一级别的，但是呢，还是要看它的平均功率和平均扭矩分布的情况，还有油门响应、车架减震调教等等。这台车同样配的是电子油门，所以很多电控功能就可以上了，包括弯道 ABS、TC 多段等级的设定、发动机牵引力的设定，还有防翘头、防翘尾，还有动力模式的选择、定速巡航等等。这只有配上电子油门和电子节气门，还有6轴 INU 才能实现的。我也希望能早日普及电子油门，因为差距最大的就是电控这一块。有人说差距最大的不是质量吗？只要国产能卖到进口这个价，国产的质量也不会差到哪去的，有些甚至还要优于进口品牌。所以电控还有车辆的调教才是差距最大的，而且是短时间内很难赶超的。展台这台650双 R 还看到了电子减震，通过电磁盘能控制前减震阻尼的大小，而在最新款的 655X 上面也看到了电子减震的身影，说明凯越已经在开发调试电子减震了。按照以往的经验，这台650双 R 很有可能会参加 WSBK 600cc 的组别，和雅马哈的 R6， 还有川崎的小牛、凯旋的765以及奥古斯塔的 F3 竞争，都是世界顶级品牌。因为凯越在300级别就已经拿到很好的名次了，而且也能提高品牌的影响力，所以他还是会继续走这条路，参加国际顶级赛事。650双 R 这台发动机相比450双 R 那台发动机配气结构有所不同，650双 R 并没有采用子型摇臂，而是凸轮轴直顶式。这种结构呢，发动机会更加安静一些。在650的发动机的旁边，我还看到了450双 R 自动离合版本，所以推断450双 R 很有可能明年会上电子离合版本。650的排气呢，也采用的是椭圆的设计，目的就是为了尽可能提高排气效率。川崎的 ZS6R 我测的百公里加速时间是 3.0 秒，650双 R 这台呢应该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款车呢要到明年的上半年才会上市，不管怎样，它或多或少都能代表着中国自主品牌高性能四缸机的水准。我希望我们中国自主品牌有更多的产品能出现在国际的赛场上，和一线品牌的顶级产品竞争，为我们中国品牌加油吧。